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今天做的这一支也是纹饰的钢笔，一口气买了好几支这样子。然后就是这个观众也推荐，也是这支刚好。然后这个是128彩绘特细笔，不知道是不是特细了，然后到时候再看。然后我们先来那个看一下这个笔的一个大小先，看一下这个笔的话，照现在这么看的话，应该也是中古笔的一个尺寸啊。然后感觉国产笔它这个的话，就是尺寸上面来讲，好像我都真的没有什么变化，就很多就是改一下修饰件，然后其他的粗细等等，真的从笔上面来讲，真的没有很大的一个新鲜感了。其实多是很多，真的，但是都是大同小异这个感觉。好，那这样子一个尺寸，然后我看一下是什么尖的笔啊。又是按键笔啊，倒是这个笔握很给力，等会再讲吧。好，按键笔就不用去对比了。然后再下来那个，我感觉我做完这十几，就这可能十天的一个视频，我就不再做按键笔了。这类型按键笔应该不再做了，这每一次都差不多，真的是。好，那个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笔的长度吧。130.87的一个长度，拔帽的话是看一下啊，122左右的一个长度。好，那一个再来看一下这个重量啊，重量的话是10.4，然后这个呢？哎，有卡一下，16.6。那重量上来讲的话，还是中规中矩的一个笔了。然后再看一下它这个笔的笔尖吧。OK， 那个，cool， 哦，好细啊，这个真的好修长的一个笔尖了、啊。然后这个伊利真的好小啊，这个伊利，你看这伊利特别特别小啊。真的是特细，看起来，你看这个伊利好像快没有一样了，一看就好像就在笔尖上面一样，真的特别小，就感觉快没有那个力的一个感觉。这个我再放大看一次啊，对，你看前面中缝夹的超级紧，然后前面那伊利好像就在笔尖上面点那么一点点，然后就过了。这边也是，就是你看磨的真的超级超级细。好，那大概这样子先，我们来那个讲一下这支笔啊。那首先笔的外观来讲，见仁见智的。那我不懂以前是特细笔是什么意思啊？就彩绘特细笔，就是以前可能做会计，它需要特别细的笔，可以这么理解吗？然后上面的这个纹路吧，说实话就是这个反光其实还挺强的，就这种就仿那个贴金箔的那种感觉吧。那但贴金箔不是这个颜色，金箔的那个颜色是非常黄的，这个偏橙的，这个应该是镀上去的，或者是别的金那个铜片然后往上贴，要么就这种。然后就再下来应该整只都铜的，然后这里是那个氧化了，但是上面的这个平顶的一个设计倒挺好的，可能我喜欢的笔都比较现代了。然后这个剑标的话也是一样，是一个通用剑的，这个不用考虑了。然后再看一下后面的也是，哦，有一个小凹的一个，应该是工艺上面有一些什么处理的不好吧。然后这里因为这个剑的话它是这样子的，就像现在这支笔它是腾空着，然后就一直这样转，然后有个刀片，然后这样子刷刷就给它削成这个样，然后最后这个点再给它削成一条缝，削一个慢慢削嘛，削没把这个地方削平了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那个步骤没做好导致这样子。然后再下来这个是珠光绿吗？是珠光绿的，这个好像是珠光绿的一个颜色。然后再下来就是这里也是一样，同样一个问题顶了一下。然后刚刚看到了唯一比较那个怎么讲呢，比较意外的是一个金属笔握，但是这个笔握真的
好小啊，就是握起来真的，怎么讲，不是很舒服，就是我手偏大，因为，然后握起来就好像细细的。另外一个，这个真的是金属笔握，你一看就能看得出来，这完全是金属笔握。然后你一摸的时候吧，就好像开始有点氧化的痕迹了，这个上面有些点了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。这个的话时间久了它肯定氧化了，所以这支笔本身耐用性的一个问题上它是值得去质疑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按压其实还不错，反而感觉吸墨器挺新的这样子。另外一个这个黑色的应该不是透明件，真的是黑色。然后这个吸墨器反正就不太好洗，然后有时候我看到这个吸墨器上面的顶是平的，有时候是球状的，那不知道是应该是不同的一个工厂吧。然后这里写着上海文氏这样子。最后这个应该也是用铜片哦，里面再包了一层塑料哦。我以为里面是那个不锈钢呢，可能是一个成本原因吧。那行，我们再看别的应该差不多了。那这个笔应该没办法长时间用，长时间用那个氧化痕迹就非常明显了。所以说铜这种材料的话它很好加工，但是要搞定它的一个氧化的问题。铝的话就是氧化问题现在是没有了，但是那个还是很软，就改变不了 软的那个问题啊。然后再下来看一看其他的，应该差不多吧，能讲的就差不多这些了。因为这个杆真的是他是想做一些花纹上去了，单纯就是一个笔然后贴点花纹上去了，因为这个没有什么一个的构成感，就是没有很明显那种现代的那种构成的或者是设计理念那种，就没有那个感觉，毕竟那个年代不同嘛。然后我本身对中古笔说实话不是特别了解了，然后就很多地方也不太懂它为什么这么做。然后像这里这些的话，这里再加个环我也没太懂，因为它这个笔握很小，因为可能是以前的人体型也比较小了，但是我哪就觉得一般般。然后这个笔环可能是给你说那个握位嘛，但是感觉就反正就是很奇怪。那个以前的东西怎么讲呢，比现在的更难看懂啊。好，那个这个是刚刚写废的，我就在下面这里写吧，然后就这样子对比吧，辛苦你们了。吓死我了，又翻车吗？难道文氏这一只是幺看一下哦，幺二八哈。哇，好细啊这个笔真的。然后这个写什么了，这个哇，这阻尼感不错哎，沙沙的一个阻尼感，这个比刚刚那个好太多了。可以可以，我试一下重压。重压基本上也是这个已经重压了，你看没有什么很大问题。弹性上的话来讲的话，它基本上不要想会有很大的一个反馈。但是这个笔你看，我在这里一写吧，你看这里，哇，这对比度好明显的这。但是我感觉钢笔细到一个程度吧就没有必要了，因为再细的话就刮纸了，它不是原纸笔，毕竟这所以说太细也不好。然后但是我看很多观众也是很追求细的一个笔了，其实用久了都是用粗的。我真的不行的话，我觉得不是你把本子大一点然后字写大一点不就解决了吗？粗细的一个问题，何必每一次把自己限制在一个小小的一个小页小怎么说小页面上了，对吧？应该写大一点我觉得也没问题啊。好，那个看一下拿这个能看到对比一下，挺细的一支笔，写感上的话阻尼感还挺不错的，不会刮纸，然后有偏阻尼感，然后就是完全不滑。然后再写一下，但是爬格子什么完全无压力，你看这写起来反正挺舒服的，写感是挺不错的。倒是笔握我觉得一般般，那如果把这个笔尖拆下来去机尾的话会是一个更合适的一个选择。我觉得国产笔很多时候它是杆子的话有些好看，但好看的时候尖又不一定好，那玩国产笔真的要很会 DIY， 我是这么觉得。然后这个笔的一个笔款吧，真的你喜不喜欢就真的很看个人了。哎，看到一些，你看这里黑点，然后划了一下，这里又有了。对，
但这个应该是库存笔了，那所以就看个人吧，如果喜不喜欢这个东西。对，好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有什么问题下面给我留言，那或者是有什么我讲漏的，麻烦给我补充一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